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米粒儿呀。咱熊哥的魅力真的是大呀，连山神都被他征服了。山神怒战小多拉，要把大熊守在身边。胖虎和小夫来找熊熊打棒球，却约了个寂寞。只有小多拉知道大熊回来玩的话，八成又去那个地方了。大熊最近爱上了后山，宁静祥和的大自然，呼吸清新的空气，享受片刻的宁静，没有责骂和嘲笑，同时也顺便清理一下附近的垃圾。小多拉看大熊对后山有这份感情，十分的动容，立刻拿出心灵之土，粉嫩的小爱心碎成粉末，飘散了整座后山，这样大熊和这座后山就心灵相通了。花花草草伸出枝芽，做出风扇、弹簧床，投其所好，感谢大熊的付出。早睡困，晚睡困，不睡困，睡了更困，就这样睡到了太阳下山，被小多拉叫醒才回家。隔天咱熊哥因为没写作业又挨说了，罚站也是家常便饭。大熊若有所思，连静香的邀请都拒绝了，回家放了书包又跑去了后山。果然有了新欢忘了旧爱呀，这真是太棒呆了，树杈当跳跳板，一览小镇的全貌。再看看这燃烧经费的画面，鬼斧神工啊！嘴巴寂寞了，还有投喂的果子；困了呢，还有小鸟的催眠曲。一觉又睡到了黄昏时分，熊哥呀，你这是开始堕落了呀！居然还想住在后山，沉迷后山无法自拔。只要一没事，大熊就往后山跑，就连胖虎和小福一路狂奔追到后山。没等哥俩出手呢，察觉出了大熊有危险，直接挖坑加蜜蜂攻击。大熊这是成了山大王了呀！为了给好久没喝到雨水的后山补水，大熊更是把拼接水龙头拿了过来。静香看大熊最近奇奇怪怪的，来找小多拉询问。小多拉意识到不能让大熊继续在后山乐不思蜀了，得让他回归社会。此刻的大熊正享受着帝王般的待遇，喝着纯天然的花蜜果汁，别嗨得忘了自己是谁，家人朋友还在等他回来呢。软硬兼施，说啥都不好使。大熊膨胀了，沉醉在支配大山的权力中，还派出麻雀赶走小多拉。傍晚时分，大熊才背着书包回来。老爸老妈这回是忍无可忍，彻底爆发，一直这样下去长大也不会有出息的。这可激怒了大熊的自尊心，转身就走，不带走一丢丢留恋。小多拉急忙追去，僕だって分かってるよ、勉強だって運動だって頑張ってもできないんだもの。小多拉拿出心灵呼唤机，恳请山神现身，让其赶跑大熊。いやよ、私のび太くんが好きだもん。山神还要守护大熊，小多拉来气了，咱熊哥这是命犯桃花一朵朵，只有一朵有结果呀。这大黄蜂也是厉害，连蓝胖子这块铁疙瘩都能盯得动。即便是遇到一生之敌大老鼠，小多拉也不能看着大熊堕落，他想让大熊变得更加坚强。山神被小多拉动容，此时大熊也听到了这边的动静，可大熊还是不肯下山。这里有吃有喝，没有任何人的责骂，因为无论怎么逃，事实都在那里呀。さ、一緒に帰る。うるさい、うるさい、うるさい。这次山神并没有帮助他，而是忍痛送走了大熊。伙伴们，我希望米粒动漫能像这座后山一样，是你疲惫时放松的秘密基地，你看咋样？